给我啊，可不生那白面馍，老粗不不生丝绸罗，一个人喝不生那俩人过，打光棍可是没有人给你暖酒啊。不结婚倒觉得没什么，谁知道离婚后我会想得这么多，有时我恨女人，有时我也想老婆，浑身这没气力呀，难得去干活，不吃也不饿，不喝我也不知道渴，哎呀呀，离开女人可是不能活。更天他来不去我难入睡，而更天的不去翻来我大锅都睡不着，三更天看看我喝上个烟，打那个腿酿那个酒，做梦又娶一个那个花老婆。喜庆福邱大妈就在那叫你坐，她的年龄也不过二十嘛二十多，刘备大眼真好看呐、啊，一笑还有那家酒窝，唐僧三世的角落地呀、啊，乡亲们围着花轿乱吆喝，这个说金师傅站的就是好，那个说我这别人福气多，娶一个好立一个，立一个又娶一个，一个比一个长得好，哎，这个比那个强得多，没得活死我捏对象，哎，这一笑啊，这一笑我的嘴唇我的更活，后一天刚刚把门过，第二天他就那急嘛紧早过，紧了早过小腾天今天早早的多利索，两双筷子四个碗他一样一样的摆上桌，开眼叫了一声活子哥，活子哥先尝尝，要不中传我再去后悔过呀，吃罢饭来紧早过，先洗碗后涮锅，不一会早出前忙过，有短盆热水跟前喝，羞答答叫了一声活子哥，活子哥大鞋脱，这位请我给你洗洗脚呀，洗完脚来把水泼，回头又把那个床来坐，四面褥子短子被，中间叠了一个被窝，被窝里放了一个暖脚壶，绣花针床头搁，开眼又把那窝来架，活子哥干了一天处理活啊，累了你就先歇着，要委屈我再去我过来跟下个活，他在灯下大伙坐呀，我围在那被窝里头与他把话说，他坐着我说着，我说着他坐着，坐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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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挖那个腿他酿那个脚，不一会儿他就过了三更多呀，做把活他把一坨，这两人钻到了一个被窝，我枕着他他搂着我，我伸手紧往他脸上摸，哎呀呀我的天呀，你又不知道这个小脸蛋又是光还又是热，你不知我这是个啥感觉呀。
说说，原来是难过一场梦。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个专业性看曲剧的微信公众平台。首先我们打开微信，点击右上角的加号，选择添加朋友，再点击底部的公众号，然后输入曲剧七八，曲剧七八，记得是拼音曲剧七八，然后点击搜索，然后点击曲剧名段精选，然后再点击底部的关注。关注完之后，底部有一个菜单曲剧精选，然后点击进去，这里边都是曲剧的名家名段，赶紧进来观看吧。